球一丢，结果没中，有点糗，但没关系。柯文哲的重点，柯是为公益路跑站台。动算声喊不停，民众把柯文哲团围住，超兴奋。只不过像这样在河滨公园被喊动算没问题，但前一天柯文哲却踩红线。柯文哲，柯市长，柯市长好。还有我们的柯爸爸、柯妈妈。柯文哲一身全白坐在台下，柯爸柯妈也都来了，力挺有柯议员徐世勋进总成立，背心旗帜统统有，但仔细看看，造势地点就在公园。星星动算，星星星动算动算动算。就连在台上，柯文哲一家人也是照样喊动算，但按照规定，11月14号之后才能在公园进行选举活动，在此之前插旗穿背心喊动算都是违规。柯文哲日前在北投七星公园办的园游会才被认定违规竞选，遭到开罚。现在又违规被批评，明知故犯。老实讲，我去之前一定不知道他是违法的。回去检讨看看吧。不过有时候人家请我们去，我们就去，也不会再去跟他检查说，你有罚不罚不？直说会检讨，态度变低调，不再扬言要修法。毕竟市长带头踩红线，谁是谁非，答案很清楚。30网大风周凯一小组台北报道。